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今天我们开始来起讲《大我顶首楞严经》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也就是我们复讲我们上净下空老和尚讲解的《大我顶首楞严经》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我们虔诚的将此讲经弘法之功德，我们虔诚的供养诸佛菩萨，虔诚的供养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我们虔诚的祈求佛力慈悲加持这样子功德祈求观世音菩萨佛力加持回向恩师净空老和尚法体安康光寿无量正法久住恒转法轮，我们也虔诚的祈求观世音菩萨将此功德虔诚的回向个人家亲眷属 亲朋好友，旅居在英国伦敦美国还有全世界各地，我们的家亲眷属亲朋好友都平安健康，一切时中吉祥如意，我们更祈求观世音菩萨慈悲将此功德我们虔诚的回向全球的众生消灾免难，更回向化解消除全球的新冠状肺炎疫情早日化解消除，英国伦敦美国全世界新冠状肺炎以及变种的新冠状肺炎疫情都早日化解消除，众生安康，社会祥和。我们虔诚的一心顶礼，一心真诚的祈求，一心真诚的称念南无观世音菩萨。观音妙智力能救世间苦，我们祈求全球世界祥和平安健康，佛光普照，祈求全世界众生的平安健康，佛光普照，世界祥和。南无阿弥陀佛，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论讲的是大我顶首楞严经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那么一开始嘛，我们是要讲经题是经题。那么这个经题呢这个整个的经的题是大我顶如来密因修正了义诸菩萨万恨首楞严经里面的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
那么呢，本经的这个题目很长，一共有20个字啊，经体长，包含的意思就相当的丰富。楞严经自始至终是一篇完整的文章，像法华经在分量上与楞严经字数是差不多的，6-7万字，但是法华经有28品，而楞严经没有品，至如是我闻到最后信受奉行一气呵成，是一篇大文章啊。这篇大文章呢，完全是依照这个题目来做的，题目吗，就是这个经题，这个经题就是大火顶如来密因修正了义诸菩萨万恨首楞严经。这个整个经题呢，20个字，除了经这一个字是通题之外呢，别题有19个字，也就是依照这19个字做这篇大文章。那经本的经题呢，啊，我们通常都是讲啊大火顶啊首楞严经啊，就是比较省略啊。那么我们刚刚讲的20个字，这是啊完全的经题啊。那么呢，我们呢现在啊要开始讲，就是释经题，要来解释这个经题。那么呢之后呢，我们进入这个啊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这个啊这里面的时候呢，我们呢用的书呢就是这一本观音三经合注。那么这个观音三经合注呢，这里面呢有我们已经啊练讲圆满的法华经啊观世音菩萨普门品，这是大义法师注解。那么呢我们现在啊要练讲的是啊大佛顶首楞严经的观世音菩萨耳根圆通章，这是教光大师的注解。那么呢这本观音三经里面还有一经啊，就是华严经里面的观自在菩萨章，这是清凉大师的注解。所以这本观音三经啊，有里面啊收集了就是啊观世音菩萨的啊三部经。那么呢我们现在已经在印这个观音三经啊这本书。那这个书呢，我们印的时候呢，我们有加了这个，一开始我们有加了这个这一章呢，我们很详细的跟各位解释，这个有2020年5月23号，我代表华藏卫士之友，我去顶礼拜见老和尚制成的祈请师父上人啊常住世间啊，请佛住世，请转法轮，续佛慧命，救度苦难众生。老和尚微笑的点头应允，这里照片都有出来，这个书印出来，大家还可以请啊，可以跟啊我们华藏卫士服务中心啊各个念佛堂，华藏卫士的台北华藏卫士念佛堂，还有啊台中华藏卫士念佛堂，高雄华藏卫士念佛堂，还有屏东的啊中华传统文化教育中心啊，还有台南的我们华藏卫士的啊流通处啊，这个上面啊我们都会有啊这提供各位这一本啊观音三经合注。2020年11月18号，我呢去拜见老和尚，向老和尚报告我目前啊正在啊练讲观音三经中的观世音菩萨普门品。老和尚呢就在这个观音三经合注中呢亲自签名以表肯定，这里有老和尚亲自签名的啊，我们都印在这个
啊，经本的头一页，还有还敬老和尚报告，我发愿啊，练讲观音三经啊，回向恩师法体安康啊，光寿无量，正法久住啊，横转法轮啊，回向个人家亲眷属、亲朋好友平安健康、吉祥如意啊，同时更回向全球众生呢啊，消灾免难，世界祥和，佛光普照。那么呢啊，阿弥陀佛啊，南无观世音菩萨摩诃萨。再来，我们要继续讲佛经的选题啊，不出啊人法欲三者。本经呢，在七种例题是啊，属于具足例题，就是人法欲都有。我们将人法欲就题目当中把它指出来，大佛顶三个字是比喻，将这一部经比作佛顶。大啊，这个字是赞叹的话。诸位要晓得啊，佛是三界之内最尊贵的啦，再没有比佛更尊贵啦。在佛的身上呢，佛的顶是最尊贵的啦。啊，从这个比喻当中，我们就能想象这部经的地位，大佛顶啊。那么这部经就像佛顶一样，所以这部经在过去，无论是学佛的或是不是学佛的，凡是读书的人呢，几乎没有不读楞严经的。不但啊，这个义理妙，在文字上也是第一流的文章。古德从啊文学文字这个立场上啊，常常将楞严经比美于庄子。我们晓得庄子在文学上是属于第一流的文章喽。这是讲文辞之好，是一切经都比不上的。当然，这个跟比寿的人很有关系。房荣呢、啊，是个文学家，以宰相之尊呢、啊，参议这个议场，笔记论文。当然跟一般翻译情形是不相同的。题里面的如来是人，如来是证了果的人啊。题里面有菩萨，菩萨也是人，菩萨是正在修行的人，一个是因地的人，一个是果地的人。这个题目里面呢，有人有欲，那么密因是法，法里面有四种，就是教、理、行、果。密因在这四种里面是属于理法，修正了义，了义是属于教法。我们常常讲教的时候呢，四依法里面就教我们依了义，不依不了义。这部经是了义法，万恨是行法。万恨就是讲的六度万恨，六度是万恨的纲领。守楞严是国法，就是修行所证的果。所以啊，在法里面呢、啊，这四种法都非常的完备，教、理、行、果。从这个别题十九个字，你能够把这部经的大意就可以看出来了。再来，我们再回到我们这个整个经题啊。经题，整个经题是大佛顶，如来密因，修正了义，诸菩萨万恨，守楞严经，二十个字。那么这个大呢，
大佛顶的大是赞叹之词，赞叹到了极处啦，找不到一个适当的名词来说啦，不得已用个大哉，大的意思。佛顶是比喻啦，也有赞叹的意思。把下面所讲的四法，就是本经讲的四法，理法是密因，密因是大因，成佛之因啊。了义是教法，了义教是大教，大乘佛法的教义，一乘佛法的教义。万恨是大行，行法不是单指空谈理论，而是在日常生活当中把这些理论要行出来，要做到，做出来。佛法最重实践，最重实行，所以要把理论与方法行出来，做出来，自他才能够得到真实的受用。再来，首楞严是国法，是大国。首楞严这三个字是印度话，翻成中国的意思叫一切事究竟坚固，这也是大定的名称。到经文里面有很长的一段啊，经文专门讲这桩事情。一般的定有出有入，入了定的时候有定的境界，出了定境界就失掉。那么楞严大定是没有出入的定，换句话说啊，就是行事坐卧都在定中。经里面常常讲的那且常在定，无有不定时，这种定才叫做楞严大定，这叫真正的定，管用的定。这个定怎么修法呢？如果要说到修法，妙极了，说出来也好像不稀奇，太简单了啊！咱们念阿弥陀佛就是修楞严大定了，我们心里一句阿弥陀佛，你走着也是阿弥陀佛，睡着还是阿弥陀佛，坐在这里也是阿弥陀佛，站在那里也是阿弥陀佛。这个不是楞严大定是什么呢？可是啊，不容易做到，为什么呢？是威仪当中啊，心里面只有阿弥陀佛，没有第二念，才叫做楞严大定。念着阿弥陀佛又打着妄想，定就没有了。一般人不晓得，以为楞严经与禅宗有关系，参禅的人没有不读楞严的，里面有五会楞严神咒。楞严与密宗啊有关系，也有人把它放在大藏经密教部，他就不晓得楞严经与净土有关系。楞严经里头的格局味道跟华严相仿佛，华严有理论有方法，有善财童子给我们做修行的榜样，楞严经也不例外啊，有理论有方法，里面有25位菩萨给我们做示范，做修行的榜样。25圆通那一章很有味道。华严里面是一个人代表，
那是代表什么呢？代表修因。修因，一个人《楞严经》里25位菩萨是代表正果，这是不一样的。修因是做学生，学生只有我一个人是学生，除我之外人人都是我的老师，我的学问才能成就。《楞严经》里面并不是讲修因，而是佛问在会的这些弟子们，你们是怎么样证果的呢？所以他们是讲证果。每一位菩萨代表一种法门，人人所证的果，你看看都是第一。法门无二无别，无有高下，只要正道守楞严大定都是第一，没有第二。25就是代表万恨，把万恨归纳为25列，用25位菩萨来做代表。如果要是一展开，那是无量无边。这25类是依照六根、六尘、六识、七大，是把无量无边的法门归纳这25大类。前面就是18戒，就是六根、六尘、六识加起来是十八戒，18戒再加上七大，就是25。这25类呢，一展开，就是诸菩萨万恨。诸菩萨万恨在楞严经里归纳就是这25大类，每一类以一位菩萨来做代表。人人都是修守楞严大定。25位里面呢，最殊胜的两位就是大势至菩萨、观世音菩萨。这两位菩萨在圆通章里面是全经精华之所在，是最重要的部分。这两位菩萨都是代表净土法门。观音世智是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左右手。由此可知啊，念佛法门就是修楞严大定。念佛法门是大佛顶法。很可惜，我们不明了这个道理，不能够如法的修行。念了几十年的佛与大佛顶丝毫不相应，你看这多么可惜啊。从这部经，从华严经，各位也能看到一点消息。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说法49年，讲经300余会，他的目标就是在净土。华严经到最后，十大愿王倒归极乐。楞严经里面，观音世智也是指我们净土法门。正是古人所谓“千经万论，次次子规”，这个话说得并不过分。因此啊，这些大经大论我们要认真的学习。那么行门就是把这句阿弥陀佛念好，如法的去念，有个2-3年我们就变样子，就能够收到效果。你不懂理论，不懂方法，
是没有办法的。理论是不是这样讲讲就能懂呢？不可能。老和尚说啊，十方诸佛菩萨来讲也不行。为什么不行呢？讲得再清楚我们都听不懂，这个原因是我们有障碍。假如我们自己把这个障碍去掉，不必佛菩萨、世间再笨的人来给我们讲，我们都会开悟。这个障碍是什么呢？一个字，我们的心不诚不净，这是大障碍。世间法的障碍也是这个。礼记一打开，第一句话，学礼曰：无不净。为什么要学净呢？去障，去障碍。学识的障碍去掉了，德行的障碍也去掉了，事业成就的障碍也去掉了，都在成净。这是根本法。成与净，别人帮不上忙，诸佛菩萨都没办法，这是要我们自己发心至诚恭敬，障碍才能去掉的。佛法里面常练的一切恭敬，华严啊，号为经中之王，根本法轮，在行华里面十大纲领里面的第一句话，礼敬诸佛。礼敬诸佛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礼记》里头那一句话：“无不敬。”诸佛是谁呢？情与无情，通通是诸佛。意思就是教给我们，我们眼睛里面所看到的，六根所接触的境界，全是佛。我们对佛怎么样恭敬，对这个境界就要怎么样恭敬。我们能做到吗？做不到，诸佛菩萨千经万论教什么呢？就是教我们敬，没有别的。你只要懂得诚与敬。老和尚说啊，给诸位说啊，《大藏经》里头所讲的意思、道理，你全都悟了，不要佛讲。就像《坛经六祖》所说的，慧能自心长生智慧。心里面生智慧，事出事法无所不通达，不诚不敬，诸佛都无可奈何啊，想教也没办法啦，怎么样讲呢？听不进去，听得不懂。古人啊，教学从小孩一上学，五六岁的时候教什么就教他敬，书本上的东西就是背诵，不必懂的意思，就是教你背。熟背，背上个几百遍，生活行为上就是教你敬，对父母要敬，对师长要敬，对朋友要敬，对这些人都要学恭敬，成就你将来在学识啊事业上的根本，就在一个敬字上。那么万恨，古人读去身恨，就是万恨当动词讲，实际上的行为都是从诚敬上做起。我们今天修布施，布施里头没有诚敬，不但没有敬意，还带了功高我慢，这在果报上当然就不一样咯。佛菩萨修布施，恭恭敬敬的供养，平等心的供养，所以才能够成就首楞严大定之果。
楞严大定是性定，这是如来所修的定。再来，大佛顶都是占这四法，这四法就是如来的顶法，无上的大法，指这个密因了义万恨首楞严。如来这两个字是佛的十号之一，十种通号之一。通常最浅的一个讲法就说，佛佛道同，今佛如古佛之再来，所以叫如来。就如同古佛再来，佛所证得的理是圆满的，没有欠缺，所以佛与佛是真正的平等，心平等了。给诸位说，相貌就平等，为什么呢？相是心变现的，众生为什么一个人一个相貌，心不平等？如果你看到有两个人相貌一样，大概这两个人的思想、行为、性情都差不多，是平等的。这个我们老和尚举了一个例子，就说在他从前还没有学佛的时候就见到的，那时候是抗战期间，他在贵州念书，有一个同班同学，那么复员之后他在南京念书，同班上又有一个同学，那两个同学不是一个人，两个人不相似，但是相貌一样，举止态度也差不多。老和尚就把他叫来，就对他说：“你有什么毛病？一样一样的，都把他说出来。”那个人说：“你会看相吗？不错，你看得很准。”老和尚说：“我不是会看相。”过去那个同学跟我相处一年多，他的毛病习气我很清楚，你的相貌走路的样子很像他，大概你心理毛病也差不多。那么呢，以后呢老和尚读到佛经就想起来了，是很有道理，所以举这个例子给我们。再来，佛与佛的心绝对的清净，所以相貌相同，菩萨心地清净，烦恼少，所以菩萨的相貌很接近，并不是真正的相同，到如来地的时候才完全相同。由此可知相好一正庄严从哪里来呢？从心地里面修来的。我们要想依报都庄严，必须从心地里头认真的去修学，只要真下功夫，相貌会变的，相随心转。我们看到一个熟悉的人，常常接近的人，有的时候相貌变好，有的时候相貌变坏，善与恶的感应。一个人常常修善，相貌自然然会转变，有光彩。人要是常常作恶，恶事太多，人就变样子，脸上也无光。俗话说你快倒霉了，果报就快现前了。这是很粗显之理，很容易看得出来。我们明了这个道理，要求自己真正的福报，求自己真实的功德利益。你需要记住存好心，行好事，决定不吃亏，善有善报，恶
有恶报，因果报应，丝毫不爽，何必要做恶事呢？啊！如来初前的讲法啊，如此。那么深一层的讲法呢？从理上讲，《金刚经》上讲得好：“如来者，即诸法如意。”这句话的理很深。诸法是指一切法，如意的如字就很难讲。浅而言之，《法华经》里面讲的实如是，天台大师把它发挥百界千如，诸法如意就像《法华经》里所讲的这个如字，不能细讲，要是讲的话，讲三天也讲不完咯。《金刚经》上只有四个字，诸法如意，太妙了。通常我们也说，比如《金刚经》，有的时候称如来，有的时候称佛，它是有特别用意。凡是称如来，都是从法身理体上讲的；凡是称佛，都是从应身机相上讲的。金刚经啊，在中国流行的最普遍，因此对佛的十种称号是以如来跟佛这两种称号最为普遍，其八种称号很少，除了我们读佛经或者学佛的人知道，一般人不晓得佛还有另外八种称号。再来，什么叫做密因呢？这个地方的密不是秘密，也就会说啊，佛法里面没有秘密法。佛教有个密宗，密宗也不是秘密法，尤其是此地讲这个密，这个密是讲深密，理太深了，不是一般人所能懂，讲了也不懂，那就叫做密。所以啊，当作深讲，甚深难解，是这个意思，而不是秘密。秘密是见不得人的事情，不是正大光明的。邪教才是秘密，秘密传教，秘密一定不是好事情，它不能公开，不能见人。从这个粗浅的观点上，我们就能够理解，凡是秘密传教的，一定有问题，不要去相信它。你要去相信它，那真叫做迷信。凡是正大光明传教的，它都有一番道理在，我们实实在在不能够辨别什么叫邪，什么叫正，我们从显密里头可以能看得出来，就是秘密传教的我们不要听他的，佛法里面的密宗那是别有道理。有些地方它是秘密，实在实实在在不得已，理太深，事情超越了常情，是根据甚深的教理，超越一般人情的修法，绝不是普通的修法，所以对于一般人他要回避一点。为什么呢？怕人家看到觉奇怪，生诽谤，生疑惑，是为了这个。这个地方讲因，就是成佛之因，成佛这个因太深，所以称之为密因。密这个字也能够啊，遣凡夫、外道、全教、小乘人一些过失。为什么呢？这些人不能懂得这个因。换句话说啊，凡夫啊、外道啊、
小乘人乃至于全教菩萨，他们的学问都达不到，他们的见解达不到，这个确确实实在《楞严经》里面说得很详细。我们现在是凡夫，我们也在读《楞严经》，也在讨论《楞严经》，这个密因我们晓得吗？我们只晓得名称而已啦，实际上不懂。实际上如果诸位一懂，现在立刻就超凡入圣了。你即使懂得这个密因，你的修行，不管你修什么行，穿衣吃饭都是修正了义，那个不奇怪。功夫成就的人，你看看永嘉大师永嘉禅宗集，别人问禅师，你老人家用什么功夫啦？平常怎么样修行嘞？怎么用功嘞？他告诉人家，饥来吃饭，困来眠。人家肚子饿了，吃饭是修正疗愈；疲倦了，睡一觉是修正疗愈。他那个就是了生死、正涅槃的。我们呢，越睡越迷惑，越睡越颠倒，那没有用处的。人家懂密因，我们不懂密因。密因是什么啦？啊，经里面讲得很清楚，就是在日常生活当中，六根接触六尘境界，舍事用根。密因就是指根中之性，这个性是佛性，是自己的佛性，不生不灭，常住真心，一切大乘法都是以它作因地心，所以它能成就。我们念佛人要是以这个为因地心，因地心，你这一句阿弥陀佛就叫理念。经中常讲，一句阿弥陀佛能消80亿劫生死重罪，一点都不假。一句阿弥陀佛消80亿劫生死重罪，这是小可言之。实际上，一句阿弥陀佛的力量比这个还不晓得大多少倍。为什么有这个力量呢？密因就是一个用根中之性，一个用八识。我们凡夫用八识，凡夫外道小乘全教菩萨通通用这个8个识，所以念佛不能产生力量。一句佛号消80亿劫生死重罪的是指什么呢？是指理念，是指舍事用根的人。我们要懂得密因，舍事用根，我们就有这个力量，现在就转。如果这一部《楞严经》讲下来，我们同学当中啊有那么一两个会了，啊，那就不得了，我们这个道场就是真正的庄严，真正的成就。我们啊，全体同修都有福。为什么？有一位佛真佛出世了，这是佛肉身菩萨再来的。至于理论方法，讲到经文的时候再给各位细细的说。不是我们做不到，是我们肯不肯做。你肯不肯做佛？你肯不肯为我们现在全球同修做真正的福田啦？你干不干？不是能做到做不到，问题不在此地，问题是我干不干。干就能做到，不肯干那就不行。肯干怎么样呢？8个事，51心所啊，51个心所，24个不相应，通通放下，这才叫做放下妄言。
放下外缘是这个讲法，放下身心世界也就是这样讲法的。什么叫身心世界？什么叫外缘？放下之后所用的就是根中之性，不要再找真心。我们眼见外面色相，把眼识放下，我们眼所见的是见性见的，见性见到外面是什么？法性，就是禅家讲的明心见性，见性成佛，立刻就成佛啦。楞严经里面讲修行，一个字，歇即菩提，菩提就是成佛。歇是什么？就是把刚才讲的八识、五十一心所、二十四不相应，歇，歇就是放下。一歇，你立刻就成佛，不必三大阿僧祇劫，也不必三年五载，一念之间就成佛。这部经确实有这个功效，有这个力量，就看我们自己肯不肯接受，愿不愿意接受，肯不肯照这个方法做。照这个方法做，我们净空老和尚说啊，给诸位说，这一念转过来，生死就没有了，了生死，三界也没有了。不但三界没有了，十法界没有了，你的法界是一真法界，那就是华严经善财童子所入的法界，那是一真法界，不是十法界。老和尚再给同学们说啊，他说啊，不难做到，何必受生死累赘之苦呢？为什么不干呢？啊 ，OK， 我们今天啊，时间啊到了，我们就讲到这里。啊、我们也来回向啊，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谢谢各位。